越南美女与父母吵架，被赶出家门，走了不知道多远。她觉得肚子有些饿了，正好发现溪边断掉的木桥很适合用来建造某种东西，于是她修剪了一段断桥，又来到竹林里砍下几根竹子，将竹子劈开后，又将几根竹条弯曲后插进断桥上，中间再用几根竹竿支撑，用绳子将它们固定住。这样一个帐篷的雏形骨架就做好了。然后美女又拿出自己祖传的塑料布，套在最外部，这样可以起到防风避雨、避蚊虫的作用。铺好塑料布后，美女又拿出一张野餐垫，把它当作地毯，短暂地休息了一会。可是肚子饿的问题还没有解决，美女劈开几根竹竿，将它们堆在一起，就这样灶火升了起来。然后美女拿出从家里拿出来的砧板，切开了几两肉，放入早已准备好的西域玄铁打造的不粘锅中，加入一些调料，再不停地翻炒，最后放入一些准备好的米粉。这样一锅简单但是美味的米粉就做好了。美女马上狼吞虎咽了起来，看来她是真的饿了。虽然是在野外，但是米粉还是被美女煮得软香四溢，不一会就被美女吃得干干净净。吃饱喝足后，美女躺在自己建的小帐篷里，准备美美的睡个午觉。你觉得美女的帐篷搭得怎么样呢？欢迎评论区留言告诉我，别忘了长按点赞支持一下。如果想看更多有趣视频，就请关注我吧。